钢圈，还有这种14的钢圈，重量分别到底是多少，相差多少，今天我们就来检验一下啊。铝合金钢圈是24.5公斤，但是可以看到的，这个是12个厚的轻型钢圈，轻型的钢圈它的重量是34.15公斤，这个重型的啊，它的重量是36.9公斤，这个就是不同的钢圈它的相差的重量。